萌芽，哎，咱上集吧。上集。上集给你拍个片儿。我这药弄哪去了？俺姥爷昨天跟我让我去拍个片看看，别咳得出来啥炎症都奇怪了。是的，拍个片儿，咱就是没啥事，咱放心了，再打针，再吃点药。乖，正看牙肉姐回来了，咱拿点东西上家看看去吧。乖。有那面包、螺蛳粉、奶给他拿点。嗯，那中。我看见里面牙肉姐没搁家，还想着我嘞。就是那牙肉姐都写是那样。到咱牙肉姐回来了，咱到那个看看，家里有小孩。乖，有小孩给他拿点吃的啊。拿下来没嘞？咦，拿下来了。拿了这么多，都是我上次囤的，还没有吃完嘞。嗯，乖。拿样奶，拿样螺蛳粉，然后是面包、锅巴，还有一个豆乳的饼干，小孩管吃。这都是小孩吃的。嗯，拿着你也光不？乖。等下再给他买点水果啥的吧。嗯，中，乖。这搬到车顶上，给他爸爸找的搬车顶上去。啊？他这个快递是掉，快递单的。那没事吧？啊，都是各个。小孩吃，爱吃的东西。啊。我囤了比较多。买了点香蕉，还有橘子。假如俺这下不去出去。你咋下不来？隔离了，现在是。啊，回来几天了？回来都7天了。找个叫绳举的吧。给人拿来吃嘞。隔离了，俺姐从郑州回来的，还在提上去。哎呀，俺上医院弄了点咳嗽，俺就给拍个片儿。检查好了，也没啥事儿。医生说就是气管上有点炎症，他说回家再让挂2天吊针。哦，咱回去就是挂2天针。走，回去挂针医。哎，检查好没啥事就放心了。